今天来给大家介绍一个 Costco 的好宝贝冷冻面包胚，英文叫 Mini Brioche Bun。 你要去卖面包的地方和店员要，他会给你拿，拿回来一称，连盒子一共是 8.9 公斤，价钱是34.99加币。打开看看里面，哇，一个个50克大小的面积，大概有340个，算下来1毛钱多一点，简直是亲民价。用保鲜袋一袋袋装好，放入冰箱冷冻。想做面包，还提前拿出来解冻，这个样子就可以做面包了。面板上撒上干面粉，用擀面杖把面剂擀成小长方形，撒上 cheese 肉松，卷起来。注意要把边要捏紧，就像这样把它捏紧。好，最后切成三等份，放在 cupcake 的托盘里，很快12个小面包就做好了。下面做另外一款面包，同样用擀面杖把面剂擀成大长方形，放上一片 ham， 撒上 cheese， 卷起来。好，两头要压紧，封严实，然后用擀面杖压成长方形条，用刀切成三等份，注意头部不要切断。好，像这样三条，然后像编小辫子一样把它编起来，最后头尾相连，压紧就好了。再来做一款豆沙包，包法有很多，也是一个最简单的方法，用擀面杖把面剂稍微擀一下，中间放入豆沙，把面皮合起来捏在一起，最后用虎口收口，这样一个豆沙包就包好了。所有的面包做好后放置20分钟，再次发酵后刷上蛋液，烤箱预热，用350华氏度的温度烤15分钟后拿出来，再刷一层蛋液，再烤5分钟就可以出炉了。看看成品如何？这是豆沙包，按一下松软，香味十足，实在是挡不住的诱惑，每次出炉都一人来一个。这个 Costco 的面包生胚实在值得买，有了它在家做面包方便多了，自己随便创意出各式各样的面包，关键一点是味道和面包房一模一样，建议大家去试试哦。喜欢我节目的朋友请订阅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